包好了他也不着。你烧一块扒那个也好点。还可以没追炭，他一般的。这是什么？是了，知道吧？你拿这个车红菜，我来给你。这我在这边看着他。我就在旁边嘛，我就在。我也看见呀。有我们过来那里搞啥事？我在路边看呀。我4保户够几人的嘛，上8楼。哇，头呢！要是看到马大了，彻底马大了。真小反正。我看人家交个的，我跟你说，可烦了。是啊，人钱都公交了，我说。把那个河床填一下，河子看一下那是不是？你係咁撚樣，你做唔到效果啊，實頭！你追唔到咁香，你唔好追啊，閪佬！搞閪關曬啲嘢，冚家產！高點就崩了，高點。哎呦我操！他妈有劲儿啊！有劲儿！哈哈哈哈！哎呀我的妈！操！还干不了这换人，搁我这就没有换人这一说。我操！
货运会有点快。怠速外港湾可能都能陷入这个。你现在都不敢掏。我燃到满了，这个先到，这个先到可能，那个就真的就逮那脚还没过去，等好就来逮住了。那个修饰，我那被推出。哎呦，我娘！吓死我了，爷爷！哎呦，我大哥！哎呦！然后这个两个，就好对吧？哪的？聊了啊。看那水管子这儿的。救援开始，第1级准备起点，黑场子。
给点劲，35给点劲。行，稍微的，再起点，行。慢点，这个自来湖那边也跟着这个劲走啊。你先等会儿，你确定我是调这俩点？我调这俩点不调稀了，这导不个稀他也。到给点劲就行，到你那边就不要太大了啊。我这继续北上高中，一个北上高中。来，刘老五，快点去。停下，都停下，知道吗？